熟悉网络直播和电商行业的观众应该听说过无忧传媒，这是一家知名的互联网型经纪公司。小傅是安徽阜阳人，做电商生意好几年了。他说自己怎么也没有想到，给无忧传媒旗下的达人直播间供货还能遇到麻烦。小傅讲述了事情的大致经过。他跟一位罗老板有过几次合作，都是给直播间供货，罗老板还欠他十几万的货款。去年十二月底，罗老板给他介绍了一单买卖，就是说之前他欠我的钱，要用这一单来跟我抵债，然后就是跟他们公司就签了这个合同，给那个无忧传媒这边达人供的粉丝福利，就是一分钱买嘛，一个三层果盘，一单就是说补贴给到我们商家是12块多，13417单，总计的货款是多少？总计的货款差不多要15-16万吧。当时按照合同里的约定啊，这个货款是什么阶段给你们结清的？大概发完货之后次月吧，次月对账之后，然后7天把这个货款给结清。小傅说，当时罗老板拉了一个微信群，还说无忧传媒的工作人员也在群里，当时各方是在线上沟通的。按照工作人员的要求，小傅把自己电子商务公司的信息都发了过去，对方发过来一份电子版的合同，让小傅签字盖章之后再发回去。记者仔细看了这份直播商品供货服务协议，签约双方是杭州无忧传媒有限公司和小傅的电子商务公司，落款时间是去年12月26号，上面还盖着双方的公司公章，合作期限从去年12月26号到今年2月29号。协议中约定，小傅的公司给一个达人的直播间提供一款红色的三层果盘，到手价是1分钱。无忧传媒方面的单价付费金额是12.3元，供货数量暂定是39500万件，也就是3亿多件。小傅解释，实际的供货数量没有这么大。1月18号那场直播，他就提供了13000多个果盘。从小傅提供的直播间截图来看，商品橱窗里有这款果盘，价格是1分钱。小傅手里还有直播间的粉丝在他的网店购买的记录，每个订单都有相应的 ID 号。记者发现，供货协议上有两个细节值得注意。这份合同上是没有合同编号的，没有，也没有他们公司对应经办人的名字。对，就这两点，你当时注意到了吗？没有。为什么不顾及这个风险呢？跟他们大公司签，这有什么风险？小傅说，按照协议上的约定，结算时间应该在供货次月的20号，因为没有跟群里几位工作人员单独加过微信。事后小傅一直在催罗老板联系无忧传媒方面，尽快结算这批果盘的货款。说是年前结账嘛，他说年前公司要放假，说结不了，就是这个中介跟我说的。我说行，他跟我说然后初九，就是过完年初九结。我说行，那就等到初九呗。然后初九跟他结，他又跟我说要等到15。小傅说，罗老板这边一直没有进展。3月下旬，他从安徽赶到了无忧传媒杭州总部。这次罗老板终于出面了，在他们公司楼下，上不去嘛，见不到人。他然后那个中介过来拉着我跟到一边说的，就是说他来解决这个事儿嘛。他转的是之前跟我合作的钱，跟这个转了大概有6万多吧。那他有没有说这6万多是这次的钱还是哪次的钱？没有。那你怎么认为呢？他肯定是按照他欠我的钱，因为这个东西是跟他不挂钩的呀。这个合同是我跟他们公司签的。小傅告诉记者，这两张欠条是双方碰面协商以后写的，落款时间都是3月26号。其中一张7万的欠条，欠款人是罗老板和另一位公司合伙人，7万块钱分4笔还清，时间从3月持续到6月。另外一张21万的欠条，罗老板是欠款人。其中提到已还5万，还剩货款16万，经双方磋商，2024年通过合作等其他方式还款6万，剩余10万元2025年底结清。小傅说，实际上罗老板的公司欠他30多万，为了让对方尽快还钱，他放弃了几万块的利润，只想要回28万的本金，但罗老板一直没有结清欠款。8月8号，小傅第二次找到无忧传媒杭州总部。当时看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，这他们都知道这个事儿，就公司里面都知道这个事儿，然后呢，也知道这个货款是没结，但是就是说这个合同，他们财务跟那个法务都找不到，起码他无论是谁给这个，最起码要给我一个准确的时间。
自己手上这份供货协议得不到无忧传媒方面的认可，小夫觉得这件事情背后的信息量有点大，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，自己也想问个明白。小夫现场给罗老板打了微信电话，记者表明身份后跟罗老板进行了沟通。我想办法给这两人给你凑点，行不行？为什么要你来垫钱呢？那不应该是无忧传媒给他钱吗？这个单子是我们，因为是个大单子，里面分了一个小单子出来，总合同是2022年签的，当时放了几万单，然后钱也给他了，多给了他几万块钱。哎，这一单，这个货款它对应的是10多万，那么这个钱到底应该是你给他结呢，还是应该无忧传媒这边给他结呢？我给他结。订单的价格来算的话，总共就是10万块钱，现在给6万4，还剩3万多块钱吧。那么这笔钱大概什么时候能给？我现在就是跟他商量，这个钱什么时候给他。供货的这个合同啊，是他们前两年签了大合同中的一个小部分啊。这个事儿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发了一万三，金额要大概是15万9，就16万嘛。已经先给了你6万多，然后剩下那些货款，他是给你写了欠条。我不觉得。你的想法是什么呢？他一次性给我全部搞清。小付解释，罗老板提到的10万块是这批果盘的成本价。关于这份供货协议是怎么签下来的，罗老板在微信电话里是这样回复记者的：当时工作群里面肯定是有无忧传媒的人呢。是谁呢？总共是几个人呢？我忘了。这份合同，你们是怎么拿到的呢？人发给我们的。别人是谁？中介发给我们的。你们的中介是哪一家呢？个人吧，他没有公司。罗老板没有提供那位中介的联系方式。记者陪着小付找到无忧传媒杭州总部，几位工作人员记录了相关信息。事后，无忧传媒一位工作人员发来文字回复，其中提到，经公司内部查实，小付手上那份合同是假的，公司会保留追究法律责任。记者也把这个情况反馈给小付，他表示无法接受。如果罗老板不能尽快付清剩余货款，他考虑起诉罗老板和无忧传媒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